而提到夏天，大家都想吃冰消暑，台北永康街最有名的就是芒果冰。现在这项冰品美食也来到台中，有业者就在一中商圈打造200坪大的冰品旗舰店，主推雪花芒果冰，预计13号开幕，推出一元吃冰和所有冰品八折的优惠活动，希望打进台中的一级战区，抢攻夏日商机。剪彩开幕，芒果冰旗舰店正式进军台中一中商圈，200坪大的空间是台北永康街所没有的。业者表示，考量到中部的饮食习惯，因此开设大坪数空间，要让吃冰也可以成为一种享受。这家旗舰店呢，第一它是全球最大，第二呢它其实在我们的台湾是本土的第五家的旗舰店。那呼应政府的国际新南向政策，我们除了国际新南向以外，我们在国内也有南向政策。我们现在的第一步就是在台中，未来希望能够往南部、台南、高雄等拓展。业者指出，店内招牌就是芒果冰，采用的是新鲜的南部芒果，芒果雪花冰跟芒果雪酪混搭而成，口感绵密浓郁，分量两个人分享刚刚好。而原本在台北就相当火红，如今南下台中，选在学生商圈要再创好口碑。这三种我最喜欢就是也是芒果，对对对，就是也是像他说很甜很新鲜，对，然后它的上面的奶酪也很绵，对，很好吃。它芒果很新鲜，然后很当季，又很甜，好吃。我来自主要来自于两个产地，一个是屏东的枋寮，一个是台南的玉井。然后使用的品种，大部分都是爱文和金黄。在非产季的时候，使用的是冷冻芒果，新鲜的冷冻芒果还原的，所以让无论是来台湾的这些国际的旅客，或者是在台湾当地的消费者，一年365天都品尝得到。业者表示。13号开幕会有每日百名的一元芒果雪花冰，以及全馆冰品八折的优惠，吸引人气跟人潮，透过口碑相传来赚夏日商机。而如果成效不错，不排除会南下继续整店，让芒果冰成为台湾的国民美食。记者李建阳台中采访到。